好，咱们继续看这个。现在我要把他这个脚啊，这个脚要打开，然后把这个呢，这么样的横向的插进去，它是这样的，这个在中间位置。那么它的这个尺寸是2.72米，横是2.72米，它这个竖的是2.23.5米，88×107英寸的这样的一个画框。那么现在让我来开始拆那个，看着拆的过程中它会出些什么。很不错，你看现在就是注意看这个地方，它会往外顶，它会顶，对，这种是比较老式的巨幅，这是法国，听说是从法国沿传过来的，就是 connection， 英文叫 connection， 中国可能没有引进，不知道现在有没有。这是大型超过3米的大油画，都是这样的去连接的，它不是那个锁。你看这在开始移动，看见没有，这个在移动了没有啊？就是这，看这儿，这个移动了，那么这个角打开了，那我得跑那边角去，要把它打开。好，